自古呢，贫富悬殊，公道却自在人心。面对无良老板的欺凌，可怜的乞丐要如何应对呢？妈妈从小呢就对表演有兴趣，而今年刚读小一的芝玲，在妈妈的耳濡目染下，以鼓起勇气出世提升。来自南朝小学1年级的张志玲和妈妈董瑞如，将为大家呈现的故事是食物和香味和铜币的声音。我们掌声欢迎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张之琳，这是我的妈妈。大家好，之琳啊，今天我们要给大家说的故事是什么？食物的香味和铜币的声音。那我们开始吧。好啊。一天，在一个镇上的饭店里，一个老板指着一个衣着褴褛的乞丐大骂道：“你这个臭乞丐，再不还钱，就打断你的狗腿！”我没吃你的东西，为什么要逼我还你钱？一个路人听了，觉得奇怪，便上前问个究竟。老板理直气壮地说：“这个臭乞丐啊，拿了个馒头，在我饭店里坐了老半天，什么东西也没叫啊。等到菜馒头啊，沾满了错厨房里传出来的香味之后啊，他就把馒头吃了。你说他该不该付这笔钱？”我只不过是闻到食物的香味，并没有吃到他的东西。路人终于明白了，他灵机一动，便说：“就让我来为你们主持公道吧。”老板和乞丐都同意了。于是路人问乞丐：“你身上有钱吗？”乞丐摸了摸身子，掏出了2个铜币，交给路人。老板看见了，便连忙伸手要拿你2个铜币。老板，慢一点，你先把耳朵靠过来。老板虽然觉得奇怪，但也照做了。路人双手合紧，摇动着铜币问道：“你有听到铜币的声音吗？”“听到了，我听到了。”“那就好。”说完，却把铜币还给乞丐。老板莫名其妙，生气地问道：“喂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”“他只不过是闻到你的食物香味，并没有吃到，而你也只是听到他的铜币的声音，并没有拿到。你们2个总算进行了一场公平的交易呀！”啊！